师傅创办这个老婆生的班，宗旨就是教阮老婆生。这几十年来的付出、的奉献，哎，咱来陪伴咱老婆生，咱老婆生讲家己的离厝真孤单。你啊，我以阮阿母来讲，伊也无来遮，伊家己一个了无电视看，啊，不过无聊，啊，像阮全家啊，来遮哦，我逐个拢出去，像阮小弟啊、小妹啊，安怎安怎，拢甲咱安赞。赞。所以讲吼，其实咱这个班主吼，够好个。
哦，好好好，爱情之声，爱情之声。